究竟是我，还是真的？如果是梦的话。 户部出拟了清账条例，各地据此清账土地，并重绘鱼鳞图册。首府大人年纪也不小，了，想过何时成家吗？臣暂无此意。那首府可有心上人？若是中意哪家姑娘？ 朕可以下旨赐婚，不过首府大人现在身居高位，大权在握，娶妻之事更要慎重。首府夫人，不是什么人都配做，也不是什么人都能做。 若是存了不敬之心以下犯上，那便伤了君臣之情。你说是吗？嗯 皇帝诏曰：当朝首辅暮云是婚娶之时，当择贤女与配。郭家有女自归忠，待字闺中，恭谨端敏，温良敦厚，特将其许配暮云为妻，则良辰完婚。 便在马蹄上。为什么？你明明已经答应我了，为什么要娶别人？臣奉先帝之意教导公主，不曾动过他念。我不信。若太傅心里没有我，为何答应七巧节之约？臣对公主从无男女之情，让公主误会，此乃臣之过。 你告诉我，你心里有苦衷。你可以告诉我，你不得不领取他人。只要你亲口对我说，我确实在你心里太…… 说也可见，泪葬花瓣。我问世间谁在解？间，古老的山边雪花又弥漫。我猜从前却融化在指尖轻弹。 公主，放过朕！你居然又放过两次！爸，既然是我误会，那便不是你的错。看着我。 会如你所愿放过你，但我要永远忘不了我。 我以为这么做，至少能感受到你半点真心。看来我错了，你是真的不喜欢我。请问公主还有何吩咐？ 我与平西侯世子两情相悦，还请太傅替我向皇上及太后禀明我欲下嫁之意。至于婚期，就与太傅大喜之日定在同一天。 第二才是世子。既然太傅已经心有所属，我就不缠着你了。太傅的喜酒，我是喝不到。提前祝您与夫人早生贵子。 哎呀，这场戏拍的真是太好了，明为你作为一个新人能把角色诠释的这么准确，值得表扬。明珠啊，你是从来不拍吻戏的，我当时还想怎么能够做你的工作，现在看来，拍的真是太顺畅了。阿威，再接再厉，好吧？导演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好。 既然我接了这部剧，就应该按照剧本的要求做我应该做的。好，对，没错。行，那我先走了，辛苦了。这都能行？这是什么情况？我是被嫌弃了吗？因为。 你刚才演的很好，下一场戏是咱俩的，要不咱们对对词去？好，<好 S 1> 走。明威。 沈总，怎么样，累不累？啊、哦，还好还好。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啊，我今天来呢，就是想和你谈谈关于签约东泳的事儿。我？嗯。您觉得我行吗？我还是个新人，而且还在拍第一部戏。正因为你是个新人，才更好打造啊。 一看你就是对我们这个圈子不够了解，不过不要紧，从选拔开始呢，我就特别有留意你。你长得好，而且你这段时间拍的戏我都看了，你演的真不错，是个好苗子。<laughs> 谢谢，嗯、呃，但是这个事情有点太突然了，嗯、呃，您能不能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好好想一想呢？当然。 那个，我今天带了一份东影的经纪合同，然后还有就是公司对你做的规划，你有时间的时候好好看看。好的，沈姐，你好好拍戏，但是经纪公司啊，你得早点停下来，这样对你在行业的发展是有很大帮助的。好的，我考虑完尽快答复你。嗯，拍了一天很累了吧？嗯、早点休息。好，嗯、晚安。嗯，嗯晚安。嗯 咔咔咔咔咔！明威啊，你在傻笑什么？明花公主和太傅现在都快生死诀别了，你的悲痛呢？导演，对不起，我酝酿一下情绪。糟，昨天嗨过头了，现在完全入不了戏。明威，拍完这几场戏。 一旦首府就要杀青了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有些演员一辈子只有合作过一次，也就是说，杀青之后，我们很有可能不再见面了。 意思吗？OK。不知公主前来，恕臣有失、啊。公主，您,您折煞臣了。公主快清洗，快请起。 驸马谋逆，我不敢奢求饶恕，但求您救救我的两个孩儿，他们是无辜的。皇上现在只听得进您的话。臣本就决定，明日上朝前替两位公子向皇上求情。公主请放心，就算拼了这条命，臣都会护他们周全。 毕生所求，便是让公主无忧无虑，永远高高在上，永远不要向任何人低头。公主这一跪，是将臣的一生跪进了土里，臣愧对先帝所托。 罪该万死。公主，请起来吧。我起来，你也快起来。谢公主。太傅无罪之言。这世上，再无他人能像太傅一样。 处处为明华着想，倒是我从未为你付出丝毫，却累你至此，能与太傅相识，明华此生别无遗憾。